剪头发的那些事情。是这样的，因为新冠的原因呢，其实瑞士有一段时间呢，也是经历过 lockdown 的。那么也就是说，除了生活必需品的商店，比如说超市、邮局以外，所有的这个商店都必须要关门，其中呢也包括了理发店。然后呢，这个新冠期间呢，我就培养了我自己一个新技能，那个就是理发师。其实啊，一开始做理发师的时候呢，也是蛮辛苦的。为什么？因为没工具、没经验，硬着头皮上啊。所以啊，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第一次替我儿子剪头发的时候是用了什么工具？大家看，对了，就是一把手工剪刀。而且啊，在剪的过程中啊，我发现这把手工剪刀的这个问题很大，可能好多年没用了，我就随便找了一把剪刀。所以替我儿子剪头发的时候，这个几乎是一边剪一边拉的，把我儿子给弄得哇哇叫啊，所以不行，立马淘汰。然后呢，我就在我儿子的铅笔盒里面呀，发现了他的这样的一把。第二把手工剪刀啊，这把剪刀，这个还是蛮好操作的，因为它比较锋利，所以呢，在开始的这个几个月里面呢，我就是用这把手工剪刀替我家2个男人剪头发的。那剪头发我也没有这种可以围起来，这个就是那个叫什么围脖，对不对？所以呢，这个围脖的事情我是怎么解决的呢？这个是我家的传承。因为我记得我小的时候，还有我小朋友小的时候，他不愿意去这个理发店理发，每次都哇哇大哭，所以每次都是我爸爸在家替我儿子剪的头发。那是怎么样自制围脖呢？我给大家一个 idea。看到没有？对啦，就是报纸啊。有没有熟悉的朋友？一开始的时候呢，我就是用这个报纸替我这个儿子、我老公每次剪的时候就这样围起来。当然，一张是不够的，那你可能要用夹子两边再加一张报纸，然后这样围起来，对不对？那这个问题呢，就是因为报纸比较硬，每次我小朋友又要哇哇叫，哎呀，他觉得这里扎的不舒服，那里扎的不舒服。而且因为我用的是剪刀替他们剪，所以时间比较长。哎呀，后来这个方法就淘汰了。然后呢，我又想了一个什么方法呢？大家看一下，献宝了，献宝了！今天垃圾袋，中号的垃圾袋。那垃圾袋怎么用呢？我就把它用这个剪刀把它当中给剪开来，然后就把它拉开来，拉开来了以后它就会比较大嘛，对不对？然后大的时候呢，就可以这样围在脖子上围一圈，然后一样的你可以用夹子再加一个垃圾袋，然后两个垃圾袋围在男人们这个脖子上，然后就开始剪。就是这样的这个操作方法呢，操作了很长的一段时间。但是这种操作方法呢，有一个问题，我老公还好啦，我儿子呢，因为我每次都是用这把手工剪刀剪，自然这个剪头发的时间比较长，所以我儿子有点坐不住每次。他就想了一个办法，他就拿了一个闹钟。把闹钟每次给他剪头发的时候呢，放在旁边，设定时间15分钟，也就是说我要在15分钟之内完全完成它。压力好大。然后呢，我老公就在超市给我买了一个电动理发器我开始步入鸟枪换炮的时代了大家看一下，哎呀，慢镜头。自从有了它以后呢，这个我替我家2个男人剪头发的时间呢就大幅度下降，15分钟毫无压力，心不跳手不抖，我还蛮佩服我自己的。所以就这样一直持续了1年多。我老公说，哎呀，从今以后我就是他们2个的这个私人理发师。
那自这个电动理发刀之后呢，上2个星期我又在网上看到了这样的一套这个理发工具，我梦想了很久了，以前一直在想，哎呀，要不回国搬一套吧，但是由于新冠回国日期这个遥遥无期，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回去，但是在这个网上我看到了，然后就毫不犹豫的把它买回来了，我给大家看一下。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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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像变魔术有没有？有变魔术的袋子。专业的理发围脖，以后请叫我专业理发师 Annie。看，从此以后没有这个报纸呀、垃圾袋的问题啊，这个里面穿西装也好，穿泳裤也好，这个。都毫无影响，绝对可以一劳永逸，真的是太棒了。然后呢，还有一套，看到没有？专业理发师的剪刀，我终于有了，我的天哪！还有一把打层次的刀，啊，这个可能要剪女生的头发的时候用的比较多一点。好了，从此以后我就走上了专业理发师的道路。那有人可能会问我，那你自己的头发怎么办呢？说句老实话呀，这个不管是新冠还是不新冠，从我个人的经验来看啊，在瑞士，老外的理发店里面，不管他叫 Tony 呀，叫 Amanda 呀，还是叫什么，哎，我剪下来的经验都不太好。那可能是我觉得啊，我们亚洲人的头发呢，跟欧洲人的头发呢不太一样，我们的发质比较结实，然后呢，老外的发质呢可能比较细又比较软，所以他们可能剪不惯我们这个亚洲人的头发。反正我个人的经验是不太好。那以前的操作是怎么个操作法呢？就是每年我都会回国嘛，对不对？回国以后，飞机落地到家，行李一放，第一件事情，我嫂嫂啊，就用她的 VIP 卡带着我去剪头发，享受一把洗剪吹外加免费按摩的服务。然后坐下来以后呢，理发师总归会问你嘛，对不对啊？你今天想怎么剪呀？我对理发师永远都只有一句话：按接下来1年我不用再剪头发的样式剪。对的，因为我从国内回来以后1年，我几乎就不剪头发了，就让它自然生长。到了第2年也再回中国的时候呢，再去剪头发。但是这样的操作流程呢，被新冠彻底打破了。那后来呢，我在这里呢碰到了一个朋友。那其实每次我看到我这个朋友的头发的时候呀，我都觉得他剪得蛮好的，有层次感，然后就是式样都不错。然后我就问他呀，我说你每次都是在哪里剪头发的？我觉得你头发剪得不错哎。他说呀，他其实是在一家这个就是学徒教室里面剪的，也就是说有一个老师，他带几个徒弟，然后就是那种学徒班，然后你去剪的啊。那我说没关系，学不学徒都没关系，只要剪出来好就是了，对不对？我觉得你剪出来很不错。然后他说，如果你不介意，那我就去吧。我就在想啊，这个都已经那么大了，过了剪换头发会哭的年纪了，对不对？所以没问题，去。然后去了当天呢，到了店里面呢，这个一跨进店门，哇，我觉得他们挺忙的啊，有6、7个那么理发师都在那边忙碌着。我觉得他们挺忙的。然后等我定睛一看呐，那6、7个人手上的那个头啊，都是假头。我跟我朋友呢，就成为当天我坐进去大概2个小时的时间吧，唯一的2个带针头的顾客。那
那经验下来呢，其实还好啦，还好。但是因为学徒他们这个时间太慢，我记得给我吹头发的那个学徒，我不知道对我的头发有什么意见，吹了40分钟，我觉得我的头发都快要烧焦了。他就一遍，不把我头发这个吹焦，不甘心的那种精神动力，我觉得他有。那有了这套工具以后啊，我就在想，是不是我自己给自己剪一次头发？妈妈，我可以给你剪。不要。我自己下那边擦。不要。我怕。So, today, what do you want? Hair short, the up part. Yeah, This master's is- choice. Yeah, master's choice. As long as I'm happy, you're happy, Exactly. right? Yes. Very easy cutting. Water is too cold. No, it feels wonderful. But you should get one of these cool spray things that everybody's having. Yeah, slowly getting it out. More professional. Okay, my next customer. It's Google. Are you ready? Yes.